哎，你们干啥呢？在国外吃不到螺蛳粉了吧？你们吃啥饭啊？好，我们想减肥，今天就吃一点简单水煮菜。走，来。虽然今天吃素，但是也得有点味道嘛。这是牛肉，牛肉不胖，补充蛋白的。这叫减肥。哎，肯定啊，谁煮的？肉。让你们要笑，赶紧找一个搓衣板搓起来。工作服明天可干不了吧？我们这才不用呢，我们呢早就安排好了海尔麦浪 X11洗烘套装，还有智慧洗呢，对付螺蛳粉汤这种重污渍手拿把掐哦。它平时速洗脏衣服也很干净，而且有那个风巡航科技。我昨天洗的衣服放了一夜，今天早上拿出来也没有异味霉菌，换别的早该收了。哦，衣服晾了没？放烘干机了，那大风量早就烘干烘透了。也是，工作不放进去拿完，明天直接穿，省时还省力。可不是嘛，有它我们才不需要搓衣板呢。麻烦谁呢？太干净。爸，咱们也能不能安排上同款洗烘套装啊？别为穿你的，别为穿你的。这是不是命运对我的惩罚？